弟兄姐妹们平安。我想敬拜团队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复兴了因为我们今年的题目是蜕变、突破与复兴我们说到持续的蜕变带来突破更全面的突破带来复兴。但是你们已经先复兴了，那其实很好，但是我还是需要把全面的突破第三讲今天赶快讲完哈。对不起，我的声音你们还是可以听得出来怪怪的。我很少除了1977年到中国回来连续发烧30多天以外，这是我发烧最长的一次，超过10天了。但是我吃的消炎药，吃了抗生素，然后也弄了各种的方法，但是它就是咳嗽。现在烧今天早上已经全部退去了哈，感谢主。那于师母昨天因为一整天姊妹聚会她反而病了，所以今天她在家。那我想这段时间还是陆陆续续听到弟兄姊妹生病，有的是新冠，有的是感冒，有的或是 whatever。但是我想我们不管怎么样，只要神把生命留给我们，我们都带着感恩的心，好好过好每一天哈。那礼拜五晚上，大家办了一个夜市，为着神家募款。其实重点还是在于把大家的那个关系跟这个士气 build up 起来。那我因为生病没有办法参加哈，那我儿子就给我照了几张我很爱吃的照片给我。他不晓得是孝顺过头呢还是怎么样，他寄给我，我就回了他一句话哈，我说这是 online 跟 onsite 不同最好的比喻这种 virtual 跟 reality 最好的对比。照片上看的都爱吃，但是捞不到吃那我们今天在神家里面也是对着神这么多的应许，那有这么多我们应该可以去经历的，但是很多的时候我们好像很遥远，怎么样子能够真实的来经历它但是感谢主，于师母回来给我还是带了很多好吃的那昨天姊妹聚会听说也很丰富我觉得这些好像是不同的聚会，但是当我们真正是以基督为中心的时候，我相信每一个聚会都会带给我们一种说不出来的喜乐和祝福会让我们从不同的角度、不同的方式不同肢体相处的关系上可以我们更感受到真的是一家人，真的是在这里为着同一个意向跟使命活着哈。那我今天要讲这个全方位的突破，这是我的第三讲。那讲完以后，就接下来，我们会到欧洲去，有一段的这个宣教之行，几个同工一起去。回来以后，我们就开始要进到退休会，劳工节退休会跟比较是复兴方面的主题了。那今天这个题目呢，讲这个，对不起我必须含着一个喉。那个不让我咳嗽的东西，不要以为我在吃东西那个今天要讲的这个侍奉上的突破，可能是讲突破这几个题目里面让很多人没有兴趣听的一个，或是觉得跟自己没有关系的讲生命里的突破，讲困境中的突破，我们都觉得跟自己有关所以愿意听的可能是已经听过的人都很多，但是今天要讲侍奉上的突破的时候，可能我们会觉得这件事情跟我无关，可是今天的这个题目决定跟我们每一个重生得救的人都有关因为它不仅仅影响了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它也影响了我们今天这一生活着的价值这个到底在哪里。所以这个为什么就是在我今天讲侍奉上的突破的时候，我需要先加一个点在我讲到三个需要突破的点之前，我先加了一个点，叫做由蒙恩蒙爱到蒙召我想我们基督徒有很多很多的角色跟身份要扮演，这都是我们能够了解的我先讲别的像例如说基督的精兵这个忠心的管家、聪明的童女勤劳的农夫这个很多很多的角色是我们基督徒信主以后该扮演的
但是 有三个最基本最基本的角色。第一个叫做蒙恩的罪人。我相信我们每一次波饼聚会也好，或是个人祷告也好，当我想到我是一个蒙恩的罪人的时候，我相信我们心里面都充满了敬拜，充满了感恩。那我不知道你们觉得怎么样，好，那至少对我来说，我信主越久，蒙恩越多，我越觉得这个蒙恩罪人真的是我一生的故事，是我的身份。就像我们波饼聚会唱的，对不对？ I'm a sinner, saved by grace. 我是个罪人，蒙主恩。想到自己的败坏，那其实我们的败坏远超过我们自己所了解的。我们的败坏更远超过别人对我们的了解。但是你越认识神，越认识自己的败坏，那个感恩是真实的。就觉得我就是个蒙恩的罪人。所以保罗在他晚年的时候写给提摩太，他说在罪人中我是个罪魁，但是耶稣基督要在我这样子的人身上显明他的怜悯，神的恩典一样临到。所以保罗也在哥尼多前书十五章，他说然而我今日成了何等的人，是因为蒙了他的恩，神的恩才成的。所以第一个点讲到蒙恩的罪人，没有问题吗？那第二个点讲到我们是蒙爱的儿女，那这个我们也很喜欢啊，这个蒙恩了又蒙爱了啊。这个老约翰说，你看父赐给我们是何等的慈爱，让我们得称为神的儿女，然后我们也真是他的儿女。所以前面是一个客观的地位，客观的恩典事实，神赐给我们，让我们被称为神的儿女。你不要小看这件事啊，真的不要小看这件事。在非洲，在很多的地方，有多少的孤儿，他们希望有人领养他们，愿意接纳他成为他的儿女，就算是养父母，他都盼望找到一个家，他都盼望找到一个 shelter 啊，有人照顾他，有人愿意培养他。那今天我们被称为神的儿女，属天君王的儿女，万有主宰的儿女，你不要以为这是小事情，虽然你们都没有表情，我还是凭着信心说，光这个东西你去赞美都赞美不完了。被称为神的儿女，而且我们也真是他的儿女，说到主观的经历和见证，我不光知道我是神的儿女，而我能够活出来像个神的儿女，像个蒙爱的儿女。那你孩子到别人家，你一定会教导他不能随便去开别人家的冰箱，对不对？因为那个冰箱不是我们家的，你回到我自己的家，你是我的儿女，你要开冰箱当然可以，当然爸妈有的管得更严哈，这个爸妈 permission 才能开， 那是你们自己家的事哈。但是自己家跟在别人家就是不一样。一群孩子在玩，当妈的耳朵都很灵的，孩子一哭，那么多个孩子要我根本听不出来，那个妈就一定跑去了，她知道她的孩子哭了，那么别人孩子哭她不见得去，当然我们也该去了，但是自己孩子哭你一定去，因为那是你的孩子。那么今天我们是神的儿女，是蒙爱的儿女，弟兄姊妹，这也是一个恩典。所以我几次进手术房，我心里面想到我是神的儿女，我是一个蒙爱的人，其实里面爱里面就没有惧怕，很多的惧怕就被除去了。我后来几次找工作我也都不担心，我觉得我是神的儿女。今天谁顾到咱们蒙神的儿女是他的福气，所以我们不是在世界讨饭吃，哪个公司顾到基督徒是这个公司的福气，因为我们来把神的爱，把神的祝福，把神的恩典带来，因为神爱我们。那么今天要讲到的第三个，就是我们为什么很多人忽略的哈，就是我们是蒙召的祭司。那这个身份其实不管你是蒙恩的罪人，蒙爱的儿女，其实至终是要把我们带到蒙召的祭司。那你心里千万不要想说，哦，果然来了来了来了哈，这个原来还是要利用我们是吧？这是以前有一次我跟别人讲说这个他问我神造人的目的是什么嘛哈，我跟他讲说圣经太复杂了，我就把它归纳成两个很简单的点跟你讲一下神造人第一个要叫人成为他这个他爱的对象
他施恩，他爱的对象万有都是神的，神把万有造得这么好，然后把伊甸园也造得这么好，然后最后才造人，就是叫人享受他的爱，享受他的恩典，成为一个蒙爱的对象。他听得很高兴。那他说第二个呢，我说第二个要叫我们荣耀他，他说来了来来了，我就知道前面爱我们一定有目的的嘛，果然就是了，原来是要叫我们荣耀他。他说这个，我就跟他讲，神既然要用我们来荣耀他，这个爱跟恩典远远超过第一个。我们不认识神的时候会以为说，哦，要荣耀神，要为神活，要侍奉神，觉得是个要求，觉得是个代价，那是因为我们不认识什么叫侍奉。但是如果你真认识，让我们来荣耀他，是指说他不光要把恩典慈爱赐给我们，把祝福赐给我们，他要把他的生命赐给我们，让我们拥有了神儿子的生命，只有他才有荣耀。当这个生命进到我们里面来的时候，这个生命要透过我们能够活出神的荣耀来。那这件跟神的荣耀发生关系，那是一个更大的爱。就像你今天帮助了一个乞丐，你给他钱，你给他恩典，你给他爱，你帮他买了面包，你帮他买了衣服，他各方面他都感谢你。但是那个跟你把他接纳为家人，或是说甚至当然我们没有办法把生命给他，叫他活我的生命，而且我们的生命 也没有那么值得，对不对？但是有一个特别的爱，是神把他的生命赐给我们，那这个是不得了的事情。好，所以你看神的百姓出埃及 Let my people go 干嘛？容我百姓去，为的是侍奉我， to serve me 或是 to worship me。 所以被救出来，被召出来，这是一个恩典，但是更大的恩典是让我们居然能够侍立在神的面前来侍奉神。那圣经上这样子的经文啊，我这边经文上引的彼得前书二章九节啊，讲到我们是被拣选的族类，是有君尊的祭司，圣洁的国度，是属神的子民，要叫我们宣扬那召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所以换句话说，我们是蒙召的祭司啊，是被神召出来啊，为了要侍奉神。所以啊，这样子的经文其实圣经蛮多的。像希伯来书九章，他说基督借着永远的灵，等一下波饼我们也会读到，将自己无瑕无耻的赐给神，他的血岂不更能洗净你们的心，除去你们的死刑，使你们侍奉那永生神吗？当我们读到这个的时候，我们里面可能会蛮注重前两个的哈，他的血无瑕疵无斑点，神的儿子的血，他洗净我们，洁净我们，这是我们能了解的。除去我们的死刑，你觉得自己有没有死刑啊？有吗？不然老公也很少会把太太常常骂，看你那副死相，对不对？然后回到家就一副要死不活的样子，这个满脸烦躁，这个什么动辄得救，那一副死相啊。所以除去死刑啊，除掉我们这个人旧造生命所有不像耶稣的地方，这两个都是宝贵的恩典，但是都不是目的。他说洗净你们的心，除去你们的死刑，使你们侍奉那永生神，这个才是关键，对不对？你不可能说我今天把所有的行李都收拾好了，我也去买了很多的礼品准备要回家去看望我爸爸妈妈这个疫情几年没回去了，所以我把东西都收拾好，行李收拾好，买的东西收拾好，甚至票都买好了，但是却没回去，对不对？你前面所有的准备工作是为了后面这个。所以我们蒙恩，我们蒙救，我们蒙爱，所有的目的是为了叫我们侍奉神。所以路加福音也说，叫我们既然从仇敌的手中被救出来，就可以终身在神的面前坦然无惧的用圣洁公义来侍奉他。这是我们被从仇敌手中救出来的目的。今天在座的弟兄姊妹，你要知道，如果我们不侍奉神，我们是亏乎职守，因为神救我们的目的其实叫我们侍奉神。如果我们不侍奉神，我们是糟蹋了，也浪费了
神给我们身上一个更高的爱，一个更高的恩典， 更大的爱，就是神让我们这一班成为侍奉他的人，活在神面前的人。所以我知道 我是希望这个点，第一个点在、我们弟兄姊妹心中 能够很强、能够知道成为君尊的祭司这三个身份里面，其实越爬越高、我们蒙恩的罪人、这个蒙爱的儿女，蒙召的祭司、所以君尊的祭司，我以前讲过，是我们今天在地上的正业，每一个基督徒都应该是君尊的祭司，不是只有传道人，不是只有长老，不是只有某某人某某人某某人，是每一个人都应该做君尊的祭司。因为彼得前书第二章第九节是对众人说的，所以如果人家问你你的工作是什么、你说我在 Google 当 engineer、我在医院当护士，我在什么地方当什么、那个、这是我们本能的回答、当然你不用都先回答说我是君尊的祭司、因为你也很少听到，对不对？我so far没有听到一个人回答我他是君尊的祭司、但是就算你外面不是这么样子的回答，但是我希望这个东西在我们里面能够越来越强。我这个人活着就是为了荣耀神，就是为了侍奉他。我被他救出来，从仇敌手中救出来，他用他的血洁净我，除去我的死刑，为的是让我侍奉永生神。他刚才唱的一声我一生要侍奉你，是不是、副歌说什么收我一生、收我一生、我现在都只能唱收我余生了哈。以前年轻的时候都是唱收我一生，觉得用不完的，现在都只能唱收我余生，因为你不知道还有多久。那怎么样子能够真的在我这一生里面，只要活着，我就是一个君尊的祭司，我就是应该侍奉在神的面前，所有其他的职业都是副业。不管你是医生、医师、律师、老师、工程师、什么师、厨师，但是都比不上当君尊的祭司。阿爸们，那你的正业是什么？你看，枉费我咬钱，费尽心血在这里讲啊！你千万不要说我的正业是家庭主妇，你的确做的事情是家庭主妇，但是我的正业是君尊的祭司，我永远是君尊的祭司，我是侍立在宇宙与主宰的面前啊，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我是他，是他的祭司。那这是第一件事情，所以我要讲说为什么这篇信息其实对每一个人 都是应该听的。但是现在很遗憾的一件事情哈，稍微注意到的，你定的题目是什么就影响了、多少人会听会看、你讲那个应当一无挂虑很多人听哈、你讲说要去、侍奉上的突破，你想跟我生侍奉有什么关系、尤其我在神家只是打打杂的、无足轻重，所以我们不会想要听。其实哪里晓得侍奉跟每一个人都有关，而且也决定地影响我们这一生的价值。所以现在我就讲三个点哈，在侍奉上的突破。当我们讲到侍奉上的突破的时候，大家第一个观念就是讲到我在我服事的工作上面我要怎么突破、例如说我怎么样突破瓶颈、现在、人数不增长了、或是、这个、弟兄姊妹不想来聚会了，或是我们要敬拜团队现在这个士气低落，我们要怎么突破、我们福音组这个传福音都没有果效，大家都不来发福音单张，也不邀朋友，我们怎么突破、我们小组怎么突破，这个怎么突破，我们想到的都是事工上的突破，那些不是不重要哈、像效率上我们也该突破，对不对、我前一阵子还跟我们办公室同工讲我自己因为离开江湖很久了哈，我不太知道科技一直在这边，有这么多好的这个产品，他们现在那天告诉我说这个听打有一个软体，把我讲的道丢进去，大概十分钟这个基本上这个听打字全部都出来了哈，然后你只要进去修改错误的地方，那我们以前不是这样子哈，我们讲一篇道请同工打。他们都得录音机在这里听一句 pause，
打打打，再听一句 pause。 然后我们到中国 去培训的时候，发现中国有一个新的产品，是用脚踩的，不用 手来 pause， 所以他脚只要一踩他就 pause 了，他 打完脚再一松又听一句又再 pause。 哎呀，我们就买了好几个回来给听打童工当宝贝献礼给他们，那个时候是这个样子。所以效率上已经觉得进步很多了，那的确是效率上的突破。那现在居然有这种软体啊，把它丢进去出来就出来了哈。当然还是差很远，我非常感激听打童工，因为我自己试着拿录音机这个讲国度兴衰史，我就来了那么一段丢进去，出来以后我还得花老半天我跟他讲什么呀，要想出我的意思。所以你们听打童工谢谢你们哈。那我们会想到在侍奉的果效上，在事工上面要有突破，但是我今天讲的三个突破的点是一个非常本质上的、观念上的、态度上的，或是说方向上的一个本质的改变。那么这三个呢，我个人觉得远超过我们讨论策略、讨论方法讨论这些，那些不是不重要，重要，但是更重要的是这三个点不能丢。这三个点丢的话，我们的服事的品质、价值都会受到影响。那这里我提的三个哈，第一个，真实的侍奉是向着神，而且是合乎神旨意的。所以你看，路加福音第一章74-75节，叫我们既然从仇敌手中被救出来，就可以终身在他面前坦然无惧的用圣洁公义侍奉他。所以你要知道，被召出来是在他面前，不是在圣殿里，不是在众人面前。那你会说，我们当然都知道我们的服事是在主面前，但是说归说哈，那是不是那个主观的经历上，我个人必须承认，很多的时候我们都没有到位。我想打一个很简单的比方哈，你今天讲国家元首存在，我们都相信都知道，但是跟现在突然你站在国家元首的面前，不管是谁，或是不要讲国家元首，你公司的老董也可以，他突然站在你面前跟你讲话，跟你知道他存在，这是两个不同的感受跟境界。那么侍奉，神一直要让我们知道侍奉是在神面前，那这个点是一个恩典，这是一个高台，但是我们却忽略，所以我们在服事上面，我们就缺少的那种荣耀的感觉，觉得我今天是在侍奉永生神。你不要说元首了，更不要说神哈，你说光像我这样子的人，我到外地去讲道，就有很多人跑来说：“哎呀，终于见到活的你了哈。”这个平常都是网络上的，我说我网络上我也是活的哈。那意思就是终于是活的了哈，而且还有人说跟真的一样。那么碰到活的就不一样。那我有的时候不需要讲台我就喜欢去当招待，因为我年轻的时候就是喜欢当招待哈。那我当招待我就有很大的感触，这个上半场跟下半场我的感受很不一样。上半场是9:30以前，我站在门口的时候，所有进来的人都很亲切跟我打招呼，哎呀，牧师你好啊，很高兴啊什么的。9:30以后看到我的人低着头哈，或是弄跑的啊。上次还有一个姊妹说，完了完了，今天发生什么事啊？余弟兄为什么站在这？低着头就冲进来哈。那为什么我一站就不一样呢？我一站就不一样，这就表示说我的同在具体化了。Actualize 实现化的就在你眼前，所以你看到我都不好意思抬头就弄跑的。但是我希望你们还是不要这样子哈，迟到那就下次改善就好了，那不要那跑了摔跤我也很亏欠啊。那你就发现具体的用信心与所信的调和，让我们所信的成为真实，其实会让我们在很多的侍奉上会很不一样。那在他面前也包括了我这个人要学习安静，要有单独亲近神的时间，而不是忙事工所以黎弟兄有一篇文章叫做我们是侍奉殿呢还是侍奉神立位人在殿里面忙了这么多事情，但是一点没有觉得是在侍奉神。
没有觉得是在神的面前。他们虽然做了很多圣功，但是很可惜的失去了一个福分，就是在神面前。所以我也很希望弟兄姊妹不要失去了幔内的生活，单独跟神，同样的也不失去了我在侍奉中我是向着神，我是为着神。所以底下也说到是照着神的旨意。所以主说，若有人服侍我，就当跟从我，我在哪里，服侍我的人也要在哪里。若有人服侍我，我父必尊重他。以弗所书六章六节他说，不要只在眼前侍奉，像是讨人喜欢的，要像基督的仆人，从心里遵行神的旨意。那换句话说，是我们整个人啊，我心里面所做的，我是要照着神的心意，然后我从心里面做，不是坐在人的面前。那弟兄姊妹，这些道理我们基本上也都知道哈，服侍要照着神的心意，但是今天神家出问题，很大的原因都是因为不是照着神的心意。大家都是愿意为着神啊，我借用罗马书十一章结束的时候的那三句话：本于他，倚靠他，归于他。我们常常认为 for him 为着神就好了，但是其实神在乎的是出于神。神在乎的是神所要的，是神的旨意。所以今天在很多教会里面搞分裂、搞对立，搞出一些的难处，都是大家觉得我是在为主做的。那你为什么不尊重我？我也是在为主做的，为什么我就不能怎么样怎么样？所以都觉得我的心是好的，我的动机是为着神家的。但是今天的关键还不在于你是不是为着神，而是你到底是不是出于神。你说主耶稣他自己给我们立的榜样，约翰福音五章十九节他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只凭着自己不能做什么，唯独看见父所做的只才能做，而且父所做的事只照样做。好，不能做才能做，照样做，这是耶稣与父同等神的儿子，万有是为着他造的，是借着他造的。他来到自己的地上，他做任何事情，他说凭着自己的意思他不能做，唯独看见父所做的他才能做，父所做的事他照样做。那你不能说我为着神就好了， 我为什么要这么在乎？那耶稣就给我们立了榜样，神如果没动他就不动。一个最好的例子就是约翰福音第五章毕士大池子旁边，几个廊子里面都是生病的人，每一个人都需要医治，需要人的同情，需要爱。那你会说，耶稣你既然来了，你既然可以医治一个38年的瘫痪，你为什么不顺便医治这些人？要我们就会这样子讲吗？实用主义嘛，你不是没有能力，你可以的，这些人不是没有需要，你也看见了，你为什么不做？如果我们可以挑战耶稣，我们都会问这些问题。你想耶稣不想做吗？他没有能力做吗？他都可以。但是那天父只叫他做毕士大池子的这个38年瘫痪，所以耶稣就只医治了他。这是不容易的事情。我如果有这个本事，我就大手一挥，一下子一些人开始感恩敬拜赞美，然后说，啊，你真伟大， 你谢谢你医治了我，我马上看到果效嘛。但是耶稣却不做，不是他不能做，不是他不想做，因为父没有叫他做。这个叫做 of him， 这个照着他的心意，我在哪里，服侍我的人也要在哪里。所以神要叫我安静我就安静，神要叫我动我就动，神叫我开口我就开口，神叫我去做那件事，没有人看见，没有人给掌声，甚至别人误会，我照样做。弟兄姊妹，这个是讲到服侍啊。第一件事情是在主人面前。所以你看到马丁路德啊，或是在宗教改革这么多殉道者，他们为什么那么勇敢的起来？因为他们知道天主教走偏了，把教皇把教会提得太高，有权利解释一切的圣经，有权利做任何的决定啊，然后把这个侍奉神亲近神变成祭司特殊的特权。他们里面良心过不去，起来宁可冒着生命被杀的危险起来坚持神的道。崇敬派就是这样，
他们觉得为什么受浸只能够是天主教来实行，为什么必须天主教的神父在婴孩的时候给他施行，应该是人是应该是 believer 的 baptism， 人真正重生悔改得救以后接受耶稣接受受浸，这是连在一起的，这是理所当然的。所以当他们起来坚持这个真理的时候，多少人被杀，甚至被包在麻袋里面丢到河里面去，那弟兄姊妹，但是他们不妥协，因为他们知道这是神的心意，他们必须要为真理站住。这是讲到侍奉是向着神而且照着神的心意。好，但是然后底下里面有两节的经文也是非常宝贵哈，哥罗西书三章23-24节，他说无论做什么要从心里做，像是给主做的，不是给人做的，因为你们知道从主那里必得着基业为赏赐，你们所侍奉的乃是主基督。哎，写得多好。然后主耶稣在马太福音25章那里讲到他病了他来看望他，渴了给他喝，饿了给他吃啊，吃真的我就给他衣服，然后那些人说我什么时候坐在你身上，那主就说这些事你们既然坐在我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我身上。这是我在我们在做领袖培训的时候特别喜欢提醒教会的 leader 哈，要怎么样子，不是只是把事情交代出去让人做啊，要能够赋予团队使命感啊。当你把使命感给了同工以后，其实很多的事情你都不需要操心，因为真实的使命感会产生不妥协的啊，他真的就是不妥协的使命，他在主人面前他会尽全力的做超过被要求的，他会把它做到最好，给使命感。你看保罗告诉我们无论做什么从心里做，像是给主做的，他说因为你们所侍奉的乃是主基督，所以你们今天不是在侍奉这个人，不是在侍奉这个教会，虽然我在这个教会我在这个服事上，但是我是在侍奉主基督。凡我所做的从心里做，像是给主做的，不是给人做的。那么耶稣甚至讲得更具体，坐在弟兄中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我的身上。他们把最平凡的小事提升到不平凡的层面。哎呀，弟兄姊妹，我真的希望我们在服事上真有这样子的看见哈！你不要去比什么看得见的服事、看不见的服事啊，有掌声的服事、没掌声的服事，那个当然会影响人。我承认哈，我们人在人性里面会在乎，对不对啊？那个，我们当然会有的时候会去看看，哎呀，为什么他那样子，为什么我这样子啊？连彼得都会说：“这人将来如何？”对不对啊？耶稣说：“你年轻的时候自由往来，那到年老有人绑上带子带你到不愿意去的地方。”啊，那么彼得就想说，我往年那么凄惨，那这个人将来如何？主说他将来如何与你无干啊，你起来跟随我。所以我们所有服侍主的人怎么样子能够从平凡的里面把它变得不平凡啊，把小事因着跟基督发生关系让它都变成大事啊。所以我们厨房，我在外地都跟人家讲，我们厨房放了一个牌子说爱主由爱主开始哈，我不晓得你们自己看到没有，应该去跟他照张相的哈。你爱主耶稣吗？从喜欢主开始啊。那并不代表你不会主就不爱主哈，这个不要误会，就是你愿意 pay price， 你愿意舍己，你愿意服侍弟兄姊妹，你真实爱主就从这里开始啊，就不会有所谓的马大团契跟玛利亚团契。我在澳洲他们就是这样子分啊，所以马大团契很受委屈啊，觉得我们是 second class 啊，被他们忽略的，我们就是要就只能在厨房冒着汗做菜做饭，只能在这里做整洁做招待，那些人是站在台上唱歌的。那弟兄姊妹不是这样啊，你不管做什么都要从心里做，像是给主做的啊。我跟你说，我真的很喜欢当招待。所以这个任何一个服事，你都可以让这个服事成为我荣耀神，成为我流入基督的一个机会啊。那所以与基督发生关系就是大事。所以我在我很小的时候
大概小学五六年级，我们教会有一个寡妇哈，那她独立她住在一个那个违章建筑的区域里面，非常穷的区域里面，然后她开了一个小杂货店，那么她就独立小杂货店把儿子养大，那么想到这个儿子后来进了墨门教，每一次从台北回到台南来。一进到他的杂货店，就把他所有卖的罐头，只要跟利未记二十这个利未记十一章不合的，什么鳗鱼罐头啊，这个猪肉罐头啊，什么罐头，全部找出来，把它丢到垃圾桶去哈。然后他妈妈后来摔跤，那个完全这个腿受伤，不能动不能行，他也不回来看他。那时候我妈妈就叫我跟我哥哥哈。那当然后来大部分时间常常也是我去跑，因为哥哥们都很忙，那就天黑乌黑好摸到那个里面去，他又没有灯，所以我们都点蜡烛，然后就给他送热水啊，给他送菜。那我爸爸妈妈我这很小就告诉我们，你要感谢神这么小就有服侍主的机会，他就让我们从小就认为说这是服侍主，不是只是去做事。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教育，我也希望父母亲孩子小的时候让他们服侍，不是光只是训练他们勤劳 discipline， 而是让他们要知道我在神家，我是神家的一份子，我就应该在这里有侍奉。好，那我记得这个年轻人到 San Diego 去聚会，有一次他们回来跟我们分享到他们在 San Diego 参加一个 mega church。那个牧师那一天做了一件事情，他们非常惊讶哈。他说：“请在我们中间所有有服侍的弟兄姊妹，任何服侍的，都请你们站起来。”很多人站起来，还是很多人坐着。他说：“我现在对坐着人讲啊，这个教会永远欢迎你们进来一起敬拜神，但是请你们千万不要跟别人说这是你的 home church， 这是你属灵的家。”因为如果这是你的家，你在神家就应该有服侍。那服侍不是代表一定要有位分、有职分、有什么。你连在神家看到垃圾愿意捡起来，你看到小孩子在那里跑很危险，可能会撞到老人，你为了安全，你请他安静下来，这都是讲到你在神家，你是以一份子，以一个 family member 啊，成为教会的 member of Christ， 你在这里爱这个家，把心摆在这个家，这都是服侍哈啊。所以父母亲可以在孩子很小的时候就让他们学习在神家，他们可以为神家为着主在这里侍奉神。那所以这里讲的这两个点，像是给主做的，而且是坐在主的身上，这两个点呢，为什么在侍奉上我说需要突破？因为这些观念我们都懂，但是我们需要不断的成长，而且有真正的突破，这样子不然的话，你很容易在服侍久了你会疲倦的，或是服侍太重你会 burn out， 或是你在服侍上受伤你就打退堂鼓，或是你会去跟别人 compete， 为什么他可以这样子，他可以带诗而我却不行，他可以带查经我却不行。就当我们里面如果不是为主做的，是坐在主身上，我们就很容易久了我们会掉到很多很多消极或是软弱或是痛苦的里面。我记得有一次祷告会，我们唱了一首等一下的回应要唱的回应诗歌，侍奉耶稣真有快乐。那时候是在疫情以前，所以弟兄姊妹祷告会还蛮多的，大概有八十来个人。那天唱诗完，我就问大家一个问题：觉得侍奉耶稣真有快乐的，请举手。因为来参加祷告会的差不多都是有服侍的，几乎100%都举手。然后我就接着问：觉得侍奉真有快乐的，请举手。剩下大概不到三分之一，25%-30%。那我觉得弟兄姊妹也很坦诚。那我说侍奉耶稣就真有快乐，侍奉真有快乐，举手的人就啪掉这么多哈。那我在别的地方也试着问过同样的问题，得到的 data 差不多哈，得到的 data 差不多。那么这两个是不是应该要有等号呢？正常来说应该是等号。因为真实的侍奉就是侍奉耶稣，
这是耶稣说的吗？保罗也说嘛，是因为你们所侍奉的乃是主基督，无论做什么，从心里做，像是给主做的。主说坐在弟兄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我身上，所以侍奉应该跟侍奉耶稣是一样的。你说我在这里扫地跟耶稣有什么关系？当然有关系。我们所有所做的事情，当我是为了耶稣，为了爱耶稣，为了荣耀耶稣，连我愿意舍己，愿意有仆人的心智，愿意去扫厕所，愿意去做隐藏没有人看到的，但是对神家有祝福的事，这在神的眼中都是荣耀。因为在看不见的境界里都是荣耀，都是得胜。所以当我们不小心从这么重要的点上出来的时候，而没有去突破它，我们就很容易在服事上打退堂鼓，说 I quit。 我跟你说，我非常能够了解大家有这样子的感受。所以我自己也受过伤，我自己也很多次跟主说 I quit， 我不想做了，主，我就安安静静好好服事，不是蛮好的吗？以前说最好的服事，带着职业又爱主，到处受欢迎。因为你带着职业又爱主，然后可以奉献， 那我为什么要离开职场？我为什么要跑出来呢？因为你出来，人家就对你这个要求那个要求，这个不满那个不满，我干嘛受这个气呢？所以很多的时候会有这种委屈跟从前的比较，都已经出埃及了，还在想念埃及的锅。那里有韭菜，有西瓜，有鱼啊，有什么那你还会想念从前的日子，对不对？那其实不是的。当我们自己灰心受伤疲倦 burn out 的时候，我觉得都是一个提醒我们回到主的面前。你就敞开了，把你所有的感觉告诉他。很多时候主在我最灰心想打退堂鼓的时候，差不多都是很简单的一句话就把我恢复过来。主说我都知道， I know。 主说我都看到，我都知道。大祭司并非不能体恤我们的软弱，其实他在地上就是孤单客旅的一生，对不对？保罗走到最后，亚细亚的人都离弃他。那服侍主的人，你要把你的喜乐 跟盼望建筑在从人来的肯定，我们早晚会失望的，神也要容许我们失望，要让我们就是单单的 Jesus only, Jesus ever。唯有耶稣，永是耶稣。所以 当我每次这样子祷告完，在主面前原来是低谷了，主这么一说，说孩子我了解，我都知道，我就擦干眼泪，穿上鞋子继续起来跟随他。弟兄姊妹，因为知道我所侍奉的是谁，这个需要突破，需要突破。所以低谷、沮丧、打退堂鼓、灰心、放弃，这是难免的。但是我希望我们不要容许自己持续留在那，侍奉主是一生之久，直到见主。昨天姊妹聚会，于师母也跟他们讲了一句话，这个宁可耗尽，也不愿意锈死。我宁可在主的面前被主 burn out， 我不愿意在这里 rust out， 这个锈掉了。这是第一个突破点。第二个，真实的侍奉乃是基督的活出。那第二个点也是一个服侍主的人常常有的一个误区。我们不仅愿意为着神，愿意照着神的旨意活，但是很多的时候我们是凭着自己的热心，凭着自己爱主的心，自己的努力，在这里侍奉神，所以我们忽略了生命的境界。那我为什么讲说真实的侍奉是基督的活出，讲到生命的时候，两件事情一定要注意到。那第一个，连结上，就是葡萄树和枝子的问题。今天我们要能够多结果子，荣耀神，这是每一个爱主的人都想做的。但是主耶稣在约翰福音十五章讲得清清楚楚，枝子离开葡萄树就不能做什么，对不对？我们离开神不能做什么，他不过枯干无用，被丢在外面，被烧在火里，这是你再努力也是枯干的，你再努力结不出果子，因为你已经跟葡萄树分开来，已经脱离了生命的境界，所以当我们讲到在基督里服事，一个方面是讲到生命上的连结不能断掉，一个服事主的人一定在服事上不能够脱离跟主该有的关系
和连结，它必须是活泼的，是真实的，是持续的，不然久了你一定 burn out。 那神也要叫我们 burn out， 因为这样子你才会知道原来我问题出在哪里，我需要回到神的面前。那你说基督徒能不能忙，能不能累？当然要忙，当然会累，你怎么可能不忙，这么多的事情要做。但是我们忙是忙，但是我们这个人是里面必须是跟主之间是有活泼的连结的，在这个连结的里面，我们去应付我们万变的世界，应付我们所有的角色和职责。好，所以这是生命的时候第一件事情。所以不光是 of him， 而且是要 by him， 是要借着他，因为他把生命、把养分、把资源、把葡萄树结果子所有需要的这种都赐给我们，那我们是自然结果子，他自然就会结果子。那第二个讲到生命的是讲到我今天的也是我的重点之一啊，就是真实的侍奉乃是基督的活出，基督的活出。那保罗圣经上有很多很多的教导讲到我们要活着为耶稣，对不对啊？你看像哥林多后书5:14啊，这个一人既替众人死，众人就都死了，叫我们这些活着的人不再为自己活，乃为那位替我们死而复活的主活。所以保罗劝我们，基督的爱激励我们，叫我们要活着为耶稣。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是圣洁的，是神所喜悦的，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这都讲到活着为耶稣，但是保罗没有停在这，保罗帮助我们从活着为耶稣到活着是基督。这是在腓立比书1:20讲的，他说无论生无论死，总叫基督在我身上照常显大，因我活着就是基督。所以这是 讲到服事的另外一面哈，就是怎么样子 要注重我们的服事，不是做事情，我们的注重点不是人的接纳人的肯定今天有一个危机，就是新的一派的教导，特别年轻人很喜欢的，就是充分发挥你的自己 be yourself 你的恩赐你的能力各方面都应该找到一个场地一个服事一个教会，他可以接纳你，可以让你充分去发挥自己。哎呀，我们听了我们都会觉得很有道理，对不对一个教会爱我就应该让我发挥我自己。那但其实这是一个很大的危机就是你必须是在基督高举基督而且建立教会的这个原则底下让我们在这里尽我们的功用。那么活着为耶稣跟活着是基督最大的不同，因为你活着为主，你还是有可能做很多事情是凭着自己的方法策略经验看法在做，而活着是基督就讲到我的服事乃是基督自己透过我一个生命的流露就是不再是我乃是主所以这也是我们为什么在讲挑选同工，那次将近30年前我们教会刚开工没有多久，有人问我，他说余弟兄你们教会选同工的原则是什么，我说照着圣经上讲良善忠心有见识，我说我们会最在乎的 是人，人要对，生命要对，因为人对了他会带着对的生命用对的态度去有对的侍奉，说对的话做对的事，人如果生命不对了根本不在一个该有的境界里面，他再多的热心跟办法早晚有一天会给神家带来难处的，因为他会坚持自己的看法，坚持自己的做法，坚持自己的果效那么这是一个危机。所以我们在服事里面其实很不小心我们都会 掉到这个 performance那种绩效跟结果来衡量一个侍奉的成败根据教会人数的多少根据我们得到的掌声得到的肯定有多少。那其实有的时候我们不小心在侍奉的时候也是这个样子你看像我们唱诗班也好 worship team 也好讲道也好，
有的时候我们会在乎底下的反应，甚于说我现在觉得我是在神的面前，在至高者面前向他敬拜，向他赞美，我整个人投入投身在这个敬拜里面，我会在乎说，哎，奇怪的，怎么会有人两三个，我一带师就 转身走出去了，或者我一讲到他就睡觉了，或是他没兴趣听，我们的眼睛会受底下人的影响，对不对？那这种都是因为过度在乎外面，而忽略了我的服事是一个生命的流露，channels only， 我不过是一个器皿，我不过是一个运河，我要让自己洁净，让神的祝福透过我流出来，这是讲到侍奉，所以当我们真正在生命里面来服侍主的时候，而不是靠着恩赐和能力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在每一个服侍上你一定进步，因为它是基督生命在我里面的替代跟活处。你千万不要说，哎呀，我这个人粗心，所以我做事情常常会，这个得罪人，这里没做好，那里没做好。 No， 那个不是粗心的问题，那是生命的问题。我常常跟弟兄姊妹讲，服侍的品质说明了我们生命的品质，说明了我们和主的关系。如果你的服侍真的是为神做的话，你决定会把最好的做出去。如果我们的服侍真的是生命的流露的话，你不可能一个东西里面错这么多，或是办一个聚会，这里忘了，那里忘了，这里漏了。当然我们需要成长，我们需要成长。但是当我们在对的里面的时候，我们会在主面前愿意谦卑的靠着主的恩典，不断的长进，不断的有进步。所以得着生命，得着基督做生命，活出基督是我们的使命。所以保罗才会说，无论或生或死，总要叫基督在我们身上照常显大。那施布真的教会听说有一个传道人，每次他上台讲道的时候，哎呀，弟兄姊妹都觉得他到了台上换了一个人，变得又温和，讲话又很属灵，什么都好，大家里面都有一个感觉说希望他不要下台，留在台上就好。那么他每次下了台以后呢，弟兄姊妹看见他讲话的那个粗野，做事情得罪人，然后他自私，他的毛病，大家说下次决定不让他再上去，忘了一次在哪个文章上看到他们教会的人，传道人站在台上，大家希望他不要下来，下来以后就说这个人永远不要再让他上去，这次讲到他的生活跟他的生命是失调的，是不对称的。所以底下有一段话我引用黎托森弟兄的话，我觉得太宝贵了，大家一定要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我们一起来读。神注重我们所事的过于我们所做的，真实的工作乃是生命的流露，算得数的侍奉总是基督的活出，将自己献给神，不是为神做工，乃是让神做工。你不觉得写得太好吗？我觉得这是一个生命非常老练充满经历的人，才写得出来。神注重我这个人所事的过于我所做的，真实的工作是生命的流露，算得数的侍奉总是基督的活出，将自己献给神，不是要说我要为神做什么，乃是让神做工在我们身上，好不好？真好哈！其实胜过我在这边讲道，我们再念一遍好吗？我的声音不见了。神注重我们所事的过于我们所做的，真实的工作乃是生命的流露，算得数的侍奉总是基督的活出，将自己献给神，不是为神做工，乃是让神做工。你不觉得这也是我们在侍奉上需要突破的吗？我们太多时候注重 performance， 而忽略了生命的流露，忽略了基督的流露。真实的侍奉应该是基督的活出。那虽然我们生命成长有阶段，这是年日的，但是并不代表我们不能进步。对不起，我的声音是不是变小了？还是我自己力量用完？就是当你真正是生命的流露的时候，哪怕你是粗信的，哪怕你是做很小的事，其实你在神家带来的祝福，或是在仇敌眼中，在神眼中都是大事，真的。只要我真的在爱的里面，
啊，所以 Brother Lawrence 才会说，你如果愿意，你是为了爱神的缘故，哪怕从地上捡起一根线来，都比你做了很多好像很大的事更有价值。因为他是在爱的里面，在生命的境界里做的。当然你不要因为这样子以后从此不接服事了哈，你说我只要生命流露就好了哈。教会交给我的事情我都不干，我要在乎生命的流露啊。耶稣在地上什么事情都在流露，彰显神的荣耀。今天我们在地上也应该在什么事情上都来彰显基督的荣耀。那么第三个点，可能是我们有时候会忽略的，就是真实的侍奉它一定带进基督身体的建立。好，那么你会听到有些人说，我跟神的关系没问题啊，但我不见得要来教会，听过没有？在我们中间可能不太会，因为我们常常纠正这个错误。这个多少年以前，这个美国最有名的一个基督教，那时候还是 radio 哈，不像现在，那个不是叫 Family Radio Dr. Camping。他在他晚年的时候，他有一个教导非常可怕的教导，我们很少公开去批评别人的错误，他的那个教导我根本就在讲台上直接公开批评。他说教会都已经软弱失败了，神儿女们不用去教会，自己在家里面聚会就好，自己在家里面听我的电台信息就够了，这是鬼魔的思想哈，就是不让你来到神家。这个教会一定不完全，哪一个教会是完全的？但是教会是基督的身体，是神儿子的心腹，整个圣灵的工作都在预备心腹，为了耶稣基督回来迎娶他。整个基督的生命是为了教会舍命，而你说人不用去教会，只要自己好就好，这根本就是完全违背圣经的教导。所有真正的爱主，真实的侍奉，他一定带进基督身体的建立，他决定祝福是要带到教会的。如果教会要好才要去的话，天下没有一个教会你可以去。如果教会要好，耶稣才爱的话，我们没有一个人可以蒙恩。以弗所书第四章讲得那么好，神的儿子为教会舍命，他用水借着道把教会洗得洁净，毫无玷污皱纹等类的病，让他成为圣洁没有瑕疵的教会。这是一个 process， 这是一个过程。教会满了玷污，说我们脏，玷污就是污秽不圣洁，很多问题。皱纹说到我们老旧，我们陈腐，我们很多外面的这些遗文旧样，但是耶稣用水借着道把教会洗干净，每一次来聚会他都洗，今天也在洗，等一下波饼也在洗，任何的聚会他都在洗，我们用水借着道要把教会洗得干净啊，没有玷污皱纹等类的病，成为圣洁没有瑕疵，可以献给自己做一个这个无瑕疵的哈的教。我们是他的心腹，他花功夫，我们怎么能够说因为教会我不喜欢这个人，我不喜欢那件事，我不赞同这个，所以我不来教会，我自己在家聚会就好，这是错误的哈。我们一定要来到神的家中侍奉，一定给整个身体是要带来祝福的啊。所以你要发挥自己，那我们一定是在身体的 contact 里面，在高举基督建立教会的 contact 底下，我们在这里用圣灵所赐给我们的恩赐，我们彼此服侍。好，所以我在这里列的经文，他所赐的有使徒，有先知，有传福音，有牧师和教师，为要成全圣徒，各尽其职，建立基督的身体，全身靠他联络的合适，百节各按各职，照着个体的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体渐渐增长，在爱中建立自己。那这一段话是整个圣经教会建造的核心的一个教导，讲得清清楚楚的。他第一个讲到我们在这里要接受成全，神把各样的恩赐放在教会里面，有使徒，有先知，传福音， 有牧师，有教师，神把各样的恩赐，建造教会的恩赐赐给我们。他们在这里主要的目的是成全圣徒，让圣徒可以各尽其职，一起来建立基督的身体。所以教会的领袖啊，我们一定要有一个责任，就是要成全你的同工，
要建造，要建立你的团队，你绝对不能够只是在一个工作的层面里面去做事情，一定要借着做的事情来做人，这是培明弟兄常讲的，我们不光要做事，要做人，不光在这里制作做一件事情，而是借着事情神要在这里做我们这个人，那个让我们被成全。所以什么叫做成全？成全不是只是纠正对方的错误，成全圣徒是讲到我怎么样子能够帮助我所服侍的对象，能够增加对方属灵的价值，扩大对方蒙福的度量，而且提升对方在神手中的功用，这个叫成全。我再讲一遍，扩大对方属灵的价值，增加对方属灵的价值，扩大对方蒙福的度量，然后提升对方在神手中的功用。所以当你真正带着这样子的爱的时候，你就会像保罗一样，凡是与你们有益的，我没有一样避讳不说，凡是神的旨意，我没有一样避讳不说。今天神家太多好好先生不敢去纠正错误，我们不是说成全只是为了纠正错误，不要误会，成全实在是爱对方，是一个积极的爱。爱我们能够觉得包容忍耐是了不起，它真的了不起，但是有一个爱比包容忍耐更大的，就是成全，它跨越了忍耐的这个层次，它能够帮助对方能够从错误里面出来。所以第一个讲到我们在这里这个 leader 们弟兄姊妹们，我们都在这里有人成全我们，我们主动的也到 leader 的面前接受他的成全，接受他给我们 feedback 勇敢的去接受他，主动的去接受他。第二个，要凡事长进，连于元首基督，我们所有的圣徒一起在主面前长进。而第三个，百节各按各职，照着个体的功用彼此相助，在爱中叫身体渐渐增长，在爱中建立自己。所以今天神家百节各按各职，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角色。那牧笛弟兄有一次有一个弟兄，他本身并没有受过太多的教育，好像是个鞋匠吧对不起，那跑来问他，他说我在教会可以做什么服事。那牧笛说你觉得你可以做什么服事？他说我可以帮别人擦皮鞋，我可以帮你打打杂，另外我可以帮忙去把人拉进来听讲道。结果你知道吗，这个弟兄被他拉进来听讲道信耶稣的超过1000个人。你不要以为他是一个好像这个微不足道，在神家不显眼，什么都不太能做的一个小小的弟兄，但是当他进功用的时候，他在神家带来的祝福，他给神家带来的祝福，那是大的。今天我们在神家里面多少弟兄姊妹做的很多的事情，可能别人没有看见，没有给你掌声，但是我请你千万不要灰心，你要知道我们所有所做的，为主做的，在主里做的，然后是为着身体而做的，通通都有永恒的价值，通通都值得。这是第三个我觉得我们需要突破的哈。所以 我觉得在很多的地方我们会讲策略的突破，效率的突破，但是在侍奉最基本的态度方向观念上，我觉得这三件事情都是我们持续需要成长的。有一次我在来教会复活节还是干嘛要传福音这个我儿子不晓得从哪里看出我有点紧张哈，那我们在车上都会彼此祷告，那他的祷告，那是他也不过才高中吧，他说求神让爸爸不要紧张，你让他知道他今天所传的是要给别人带来祝福的，他要对他自己所传的要有信心，不要紧张。哇，这句话就很帮助我哈，真的很帮助我。我突然就在想说我干嘛要紧张呢？我所传的是与众人有益的，是要帮助人信耶稣的，而且我所传的是耶稣所以我就一下子真的是这个压力就退掉了。那我现在不是晚年了，年纪大了以后，我常常跟余师母彼此勉励哈，就是 channels only 有时候真的就是我有多少我也不需要装假，我没有就没有，我有我就给哈，那我不过只是一个管道。
那么让神透过我在这里服事。那弟兄姊妹，我也希望我们都在神家能够很积极的起来哈。所以在这里基本上提到了从侍奉殿到侍奉神，这真要觉得我是在侍奉永生神，而且我是在神的面前啊。等一下我们要唱的一首诗歌，我今在我王的面前过生活。What a honor， 真的是一个 privilege。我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有这样子的开启跟看见哈。那第二个，我活着，有活着为耶稣，到活着是基督，是基督的流露。所以不要随便打退堂鼓哈，不要随便在主人面前说不干。我觉得我们都应该，只要活着就全力以赴啊，在基督里，让所有不平凡的事啊，平凡的事情都变得不平凡，所有的小事都变得大事啊。那么也让我们所有的服事是为了整个的身体。所以我在这里也特别希望我们面对的要来的劳工节退休会有这么多的服事，大家能够一起投入都是为主做的，坐在主里是基督的流露是为了身体的好处。同样的，我们要盖 Bethel， 我也希望弟兄姊妹没有一个人是观看的，是逃避的是不喜欢的。我们是为了神建殿，不是为着我们我们也说够用，也不是说不够用，关起门来一样可以过，对不对？但是我们是因为神这么带领了，神这么要求，那我们是照着神的旨意行。所以我就希望全教会我们一起都在主的面前百节各按各职，照着个体的功用彼此相助，便叫身体渐渐增长，在爱中建立自己。好，我们来唱侍奉耶稣真有快乐。要唱的真有快乐哈。我们站起来唱。走往林中，快乐快乐
们一起低头祷告。如果你过去从来没有想到要服侍主，要在教会做任何事情，我希望你也都好好的祷告，把自己当作是被神救赎回来的一个君尊的祭司。我们这一生一直到见主之前，我们都要尽我们的本分，百节各按各职，能够照着个体的功用，在神的家中我们服侍神。如果你是服侍很多很重，最近疲倦了，甚至想要隐退，想要打退堂鼓，我也很希望我们在主的面前，我们需要突破。的确服侍会让我们累，会让我们受伤，会有我们很多很多不想去面对的人事物，但是求主帮助我们用一个对的态度，对的生命来服侍，让我们知道是在神面前，是为了耶稣，为了爱我们的主，而且是坐在他的身上，是为他而坐。就让我们里面重新有力量，主了解，主喜悦，主也要祝福。我们祷告好吗？然后有几位弟兄姊妹简短的话带领我们有祷告。侍奉主啊，一定会从你得到喜乐满足。阿门。主啊，真的是让我们在侍奉的事上谦卑。主啊，真的是知道我们是为着你。主啊，也是你生命的流露，也是与你同行，也是能够建造身体。主啊，把今天的信息，把今天的感动放在我们的里面。阿门。能够带我们在侍奉上突破，带我们一同喜乐的起来侍奉我们的主。阿门。知道我们的真实，主，你也让我们进入你的心。阿门。主啊，叫你的心意转在我们的身上，可以被满足。阿门。你让我们成为一个你能力的运河，是的，让我们支取你的能力，好叫我们可以顺服在你的旨意中。阿门。叫你的喜乐可以满足，也叫我们的喜乐可以满足。阿门。是的，主耶稣，我们感谢赞美你，叫我们从世界中分别出来。阿们，让我们就是带着蒙恩罪人的身份，我们可以来在我的王面前来侍奉我的主。主，谢谢你让我们活在恩典中，主也活在爱里面，让我们这些软弱的人能够得到你的能力来服侍你。就让我们的生活，让我们的侍奉，让我们的工作，让我们的家庭都能成为馨香的祭献在你的面前。阿们。谢谢我们的主，奉主耶稣的名。阿们。主，你拣选我们，分别我们，救赎我们。主啊，使我们侍奉你。主啊，你在地上曾为我们祷告说：“哦，要叫我们的心里充满你的喜乐，因为我们不属世界，正如你不属世界一样。”阿门。哦，主啊，我们是蒙召侍奉神的。主啊，侍奉主必有快乐。阿们，因为我们的喜乐是在你的里面，谢谢主。阿们。阿们。主啊，我们谢谢你，你把我们从世界里面召出来，把我们从仇敌的手中救出来，把我们从将来永火的审判里面救拔出来，都为的是让我们可以来侍奉你这永生神。主，我们谢谢你，在新约里面你更把服侍弄得变得这么尊贵，这么容易，因为基督在我们里面，让我们可以活着就是基督。是的，真实的侍奉乃是基督的活出。哦，主啊，你帮助我们，帮助我们在每一个的小节上，让最平凡的事变得不平凡，让最小的事也变成大事，因为它与基督发生的关系。让我们真的无论做什么，从心里做，像是给主做的，坐在任何人的身上，也让我们知道是坐在主的身上。就让我们里面不再埋怨，哦，不再在那里觉得受委屈，
主啊，让我们里面真的是积极起来，哦，喜乐起来，真的是侍奉耶稣真有快乐，侍奉耶稣真有荣耀，是你的恩典把我们提升，让我们不仅成为蒙恩的罪人，蒙爱的儿女，更让我们成为有君尊的祭司。主啊，祝福你的教会，祝福你的众儿女，在这里的，在线上的，我们不管从前如何，让我们都更新奉献，再一次把自己献上，当作活祭，愿意为主而活。谢谢主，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